看到洛杉矶的公羊队夺下了暌违22年的超级杯冠军，球迷简直乐翻了，冲在街头狂欢，但状况也渐渐的失控，球迷兴奋的大放烟火，还有人开车在大马路上表演甩尾，但也有人爬上公车搞破坏，甚至硬闯超商来趁火打劫，导致店家损失惨重，原本的庆祝活动彻底变调，变成了一场暴动。警方表示，13号全洛杉矶至少19个地方发生类似的状况，而洛杉矶警方也派遣警力前往暴动的现场来驱散人群，逮捕闹事的民众，并且会设法透过监视器画面找出带头作乱的暴徒。你订阅华视新闻了吗？赶紧按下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还要到我们的脸书粉专按赞追踪哦。